欢迎收看今天的运动 J 计划，我是你的教练梁哲瑞。今天这一集呢，我们要来聊聊前阵子啊，我发了一支影片，有讲到，就是有些人在训练的时候，可能在间歇很容易常常会跑到爆掉，这种情况可能导致你因为是配速原因，或者是身体体能有氧耐力不足导致的。那今天这集就要来跟大家分享，你可以透过怎么样的训练方式，让你的配速能力进步呢？所以待会我们会实际跑给大家看。今天的配速教学呢，是要教大家如何在每一个段落中妥善分配你的配速，来达成你的目标，这样才可以让你的每一个小段都不会超速，整体的成绩才可以达成你的预设配速。所以待会呢，我们会执行100公尺的配速练习。当你100公尺可以完成你的目标配速三趟之后，我们才会进阶到200公尺。那200公尺一样，你能达到两趟都是达到目标配速之后，我们才会进阶到400公尺。那透过这样的配速练习，让身体可以记忆起来，你在跑这个配速的时候，身体感觉应该是怎么样？那我们就开始吧 ，Let's go。那我们第一个要练习的呢，就是100公尺的配速能力。我们平常在跑操场的时候是400公尺。那举例，我们今天的目标配速是要配在5分速，就是一圈要跑2分整。所以在400公尺当中，会有每个100公尺的小段，就是每个100公尺要跑30秒，你的总和成绩才可以跑到一圈2分整，也就是1公里5分速的速度。所以我们待会会先从100公尺的距离来练习。在这个距离当中，我们在30秒之内要完成，不能太快也不能太慢。如果可以达到3趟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进阶到下一趟200公尺的距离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OK， 我们即将进行第一趟的配速练习。我们待会的目标就是100公尺要跑30秒的时间。那这个秒数乘以4，就是一圈2分整，就是1公里5分速的配速。那我们就准备开始。3、2、1 ，Go。那这个配速呢，其实在跑当中会比较接近你的长距离，这个是我的长距离有氧耐力配速，就是慢跑的速度。所以你在慢跑很重要的就是你的配速稳定，如果你100公尺都配不稳，很容易就会在你接下来可能是2公里、10公里、20公里当中就会有一些失速的情况。那出去的速度也不用太快，就是调整你的呼吸状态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100公尺30秒、30秒的时间很刚好。好，第一趟 OK 了，那希望可以达到两趟都很稳定，所以我们待会再跑一次，再跑第二趟。那这个秒数呢，其实在跑当中你可以感受到，就是你在出发的时候很想要会太快，就是你可能会觉得100公尺很短，就会不小心冲太快，这个时候其实很容易就是导致你在比赛或是练习当中失速的关键。所以建议大家就是100公尺你在很小的这个路段当中都要可以达成很稳定的配速之后，我们再进阶到下一个门槛。刚第一趟完成的成绩呢是29秒多一点，整体来讲一圈已经很接近我们的目标，一圈要跑2分整配速。我们待会完成第二次的话，我们就可以进阶到200公尺的距离喽。所以我们这趟一样，目标100公尺30秒，准备3、2、1 ，Go。那刚跑完第一趟，其实你有经验之后，在第二趟就是不要让自己会有可能太快啊，忽快忽慢的这种情况出现，那尽量在呼吸上去找到一个平衡点，就是跟你的跑步节奏尽量配合。然后跑步的时候，就是尽量在100公尺很短距离当中，也要平视前方，手前后摆，然后调整呼吸。29秒，不错不错不错，100公尺两趟已经达成了，接下来我们目标200公尺的距离，休息一下，马上开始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就是200公尺的起点线，我们待会在这个地方出发，目标就是到对面200公尺的距离当中要用60秒的时间来完成，也就是均速5分速的配速，所以100公尺30秒，200公尺60秒。好，准备3、2、1 ，Go。那在距离越长啊，就会有越多就是不可控因素出现，你可能就会配速上啊，就会因为距离比较长，然后会有一些失误产生。所以就是建议大家，如果你们在跑比较长的距离，可以用100公尺就看一次手表，来让你的配速上可以更稳定。然后我们距离目标也是100公尺要跑30秒，29。那通常我会在这种距离之下，如果会太长或太短去做修正，就是如果在这距离当中100公尺已经跑到可能27秒，代表快了3秒，我就会在第二个100公尺做修正。那记得不要去补前面的秒数，不要觉得前面慢3秒就加速3秒回来，这样会导致你后面会有点错乱。
好，我们快到200公尺终点。59秒，所以我们200公尺目标跟我们一圈2分整已经越来越接近。我们200公尺也可以达到就是目标5分速的配速。我们接下来就直接挑战400公尺，也要用2分钟来达成，也就是均速5分速的配速。走吧，我们最后一趟也就是在400公尺的起点，所以我们到底要跑一圈，目标配速是2分钟，也就是5分速。那我们准备开始，3、2、1 ，Go。那这个400公尺的配速啊，就是记得，因为你在跑配速或者是长距训练的时候，突然我们会把距离就是一直在固定的范围之下，就是固定的圈速去绕，所以你必须要让你的配速很准确，才不会让你在速度上会有失速的情况。1分58秒，所以我们一圈配速大概是还是可以维持在2分钟的正负30秒左右，那这样子可以接受的范围内。当然，秒差最好是在每一圈可以维持在1秒到2秒之间，是最好的状态。OK， 所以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啊，就是如果因为我今天是以我的自己速度来做举例，那如果你的均速是6分速甚至7分速，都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做训练。你只要把你的均速拆成每100公尺是几秒，接下来你就可以在你每一次的训练当中，透过100公尺的稳定、200公尺稳定，可以维持到400公尺之后，接下来你就可以进展到用400公尺当一个配速依据。你跑一圈，原地可以休息1分钟到90秒，那这样的时间休息之后，就开始第二圈、第三圈、第四圈。随着圈数增加，你的体能可能会开始逐渐下降，这个时候你的配速稳定就非常格外重要。所以你在每100公尺看表，提醒自己会不会太快太慢，这件事情就会变得非常重要。所以以上就是今天跟大家介绍，就是你在配速的练习当中，该怎么样透过你在平常的训练来加入这个配速的练习。好了，希望今天影片对你们帮助。我是你的教练杨哲伟，我们下一集见，拜拜。